大家好，今天是农历7月初1，鬼门关大开的日子。看到今天有下雨，我心里是蛮高兴的，因为从我懂事以来，每年的7月初1，或者是前一天，都会下雨。这证明新加坡一带的天气还很正常。看到这场雨，心里产生了一股力量，觉得老天爷还在保佑新加坡的结界，让我没有这么的忧虑。好了，就说到这里。